海啸！海啸个鬼啊！是龙王爷出水，龙上水了。早就听说过，这龙上水是海上最具毁灭性的力量，没想到还真见到了。龙是灵虫之长的嘛，能够吸引雨力万物啊，而且是4种灵兽之一啊。在海上呢，很多渔民都相信龙王的存在啊。而且啊，这龙上水就像是龙王出水，产生的大水柱呢，这海里的鱼啊，各种沉船浮木啦，都会被卷到空中去啊。老胡，那个浪是不是冲咱们过来了？老大，赶紧转舵，最大航速，快！
船是活的。杨参谋，他是说这幽灵船是活的吗？不会是打标船吧？啥？上面不是有写吗？在南洋沿海啊，有一种放逐一船的罕见习俗啊，俗称打标船的嘛。不过不一样的是，这船上装的不是死人啊，是一种体型接近猿的巨大海兽，叫做大幽鲨。真的假的？那好好一个海洋生物，搁在船里干啥呀？祭祀海龙啊，渔民们就会把它的血换掉啊，装入船底，再用纸啊、渔网啊把它包裹起来喂海龙啊。按照常理来说，这种船很容易被海浪击沉的呀。看来这条船把大幽鲨绑得格外结实，那很可能是幽灵船里的大幽鲨撞破了船底，但由于身躯庞大，被卡在了底舱，所以想找个什么东西撞掉背上甩不脱的船架子，这才跟我们阴魂不散的缠上了。就是啊，所以啊，听阿叔的，直接开炮把他击死，不就没事了吗？老小子，要不是看你还有点用，我老胡，胖子！王八闹的动静够大呀，海里东西都卷了进来。阮老大，把船往老胡那儿开。好。不可以啊！刚才那个海兽画风一样的追我们，要是把它晃了，那不把我当饵料了？刚刚你就差点害死人，要是听你的，出事怎么办？都什么时候了，别把时间花在吵架上。杨参谋的命上，我且放你一马。阮老大，打船桅杆，你去整炮。杨小姐，射击角度就交给你了。好，小蔡、郭玲，走。啊，明叔，掌舵你还是有经验的，我信任你。阿叔发誓，这次肯定不会乱来的了。只要能救了胡啊，阿叔当然是没问题的。胖子。位置接近，准备。
我去准备菠萝枣，你去接应老胡。得嘞。杨小姐，古菜，你去协助胖子。好。阮老大，你回去掌舵。走，都练。啊 不愧是受过训的，还是有两下子。胖子，以后咱们对杨参谋可要多恭敬点。我啥时候对杨参谋僭越过呀？是菠萝枣碾碎制成的青色草药炮弹，海兽都怕那东西。老胡，老胡。 谢谢你，走吧。走。老胡，老胡，帮帮老胡！老胡，该我了。 你好好开船啊，让杨小姐跟回仔啊，抓紧时间把老胡救上来了吗？哎呦，老胡你回来了，没事吧？阿叔就说了嘛，你大富大贵，肯定没事了。哎，你看这身上，擦一擦来。我自己来就行了。哎，明叔啊，俗话说得好啊，这一根柴火好掰，一把柴火难撅。现在这个年代，咱们就得柳条穿鱼。 大家一块合作了，是不是呀？今天啊，多亏了大家，尤其是阮老大，熟悉海事，带着大家见机行事。我就是在海上待久了，不是什么大本事。哎，猜猜猜猜。你们有没有听到什么奇怪的声音？什么声音啊？ 感觉不像是从海里传来的，倒像是从天上传来的。天上？走，出去看看。鱼？天上下雨了！哎呀！哎呦！